手，现在呢他也是一位很成熟的演员，那就是韩庚。韩庚呢也担任了长春电影节的形象大使。现在我们眼中的韩庚不光是歌唱的好，他也有很多的电影代表作。从大武生开始他就活跃在了电影银幕上，像电影万物生长，还有前任攻略，以及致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都是韩庚的作品。同时呢韩庚也参演了好莱坞电影变形金刚四，所以我们看到他竟正在将自己的事业版图慢慢向国际来拓展。那今年呢韩庚有两部电影作品，一部呢是《大话西游三》，还有是《下有乔木雅望天堂》，是已经跟大家见面了，都收获了很不错的成绩。我们也再一次欢迎韩庚，我们看到韩庚已经移至采访区，大家想不想听韩庚跟大家打个招呼呢？好，欢迎韩庚，也是今天我们这个采访区踏上来的第一位嘉宾，先给你的东北老乡们打个招呼吧。老乡们大家好，我是韩庚，每次回来都很开心，每次回到家都很开心，有一种很踏实的感觉，特别是老乡们给予这样的特别高的欢呼声，没错，也是点燃了我们今天的红毯。首先很感谢韩庚，当然我们今天有一个形象大使的称号，也是首次担当，有什么样的心得跟大家来分享吗？这次呢成为第十三届的中国长春电影节的形象大使，我觉得特别开心，我觉得很荣幸，因为之前呢一直在去做我的音乐，不管是电影音乐还是我自己的专辑等等，那现在这几年我是慢慢转到大荧屏去拍我自己喜欢的电影或等等，也是在电影的音乐部分我也是在努力去创作，所以这次呢我很荣幸能成为这个形象大使。对，形象大使的责任就是让我们更好的来宣传第十三届长春电影节。对，很多人都很好奇说，韩庚现在你拍戏了，那到底说在演唱部分和拍戏部分你是一个什么样的平衡呢？能不能给大家分享一下？这几年呢我会大部分都会在偏向电影，对，就去努力的去做一个演员，希望在演员的这个领域上也能让大家的去喜欢我的作品。一个比较刁钻的问题了，你说现在一直在拍戏，拍了这么多优秀的作品，那到底对你来说哪部作品可能是在你这个事业道路上给了你更高的一个演艺道路的提升呢？其实我做演员也没有几年，就是每一部的电影对我来说都是一个经验，都是了一个经历，对我在当演员这条路上都会有一个帮助，所以每一部电影都会带给我一个新鲜的东西。那接下来有什么样的工作安排？我前半年呢有两部电影已经杀青了，那后半年呢还有一个作品还是在现在还在拍着。那会是什么？会能给我们透露一点吗？是一个科幻题材的。科幻题材，好像也是一个全新的尝试哦。对，没错。那这个电影大概会在什么时候跟大家见面？前两部电影呢，应该是在明年会跟大家去见面。一个《解码者》，还有一个叫《大侦探霍桑》。哇，你的作品太多了，越来越忙，当然也要注意身体。当然很感谢来到长春，让这么多人看到你，看到这么多你的 logo 牌，你的粉丝一定要过去给他们打招呼。一定一定。会常来长春，一定要离他们的距离近一点哦。好，一会儿我就过去。我已经帮你们争取福利了。好，谢谢韩庚来到长春，谢谢，也祝今天玩得开心。谢谢，好，谢谢。好的，韩庚成为形象大使，一定会使我们的长春电影节受到更多朋友的关注和支持。接下来，第十三届中国长春电影节金鹿奖最佳音乐奖，掌声有请开奖嘉宾韩庚。Hello， 大家好，我是韩庚。这次呢很荣幸，在本次的电影节还担任了宣传大使，又开了这个最佳音乐的这个奖。音乐呢，在每一个人生活中都非常的重要。对，我觉得它有点像日记本。那在电影里面呢，它也是必不可少的一部分，因为电影也是一个综合的艺术。所以我也希望，不管是今后的所有的电影作品，都能出更好的音乐电影。好，那下面颁的是最佳音乐，入围的有，请看大屏幕。获得第十三届中国长春电影节金鹿奖最佳音乐奖提名的有：破风李允文、
智取威虎山，胡伟立。我是路人甲金培达。荣获第十三届中国长春电影节金鹿奖最佳音乐奖，破风，李允文，恭喜！感谢开奖嘉宾，有请获奖者上台领奖。掌声有请颁奖嘉宾郑嘉颖、徐子珊。让我们掌声有请韩庚为我们带来好听的歌曲。今日影评将会推出四期的特别节目，来为大家重现当时现场思辨的实况啊，到底是提手旁还是心字底啊，那就要看大家怎么判断了。希望大家能够持续的关注我们电影频道的今日影评栏目。那么接下来呢，要为大家请出来的这位也是非常的期待，因为他是本届的中国长春电影节的形象大使，让我们掌声有请韩庚为我们带来好听的歌曲。常常责怪自己当初不应该，常常后悔别人把你留下来，为什么明明相爱到最后还是要分开，是否我们总是徘徊在幸福之外。谁知道又和你相遇在人海，命运如此安排，总有那精彩。这些年过得不好不坏，只是知道少了一个人存在，而我渐渐明白，你仍然是我不变的关怀。有多少爱跟你错爱，有多少人珍惜以后回来，却不知那份爱会不会还在。有多少爱可以重来，有多少人值得等待，当世界已经苍天沧海，是否还有勇气去爱。只是知道少了一个人存在，而我渐渐明白，你仍然是我不变的关怀。有多少爱可以重来，有多少人愿意等待，当懂得珍惜以后归来，却不知那份爱会不会还在。有多少爱可以重来，有多少人值得等待，当世界已经苍天沧海，是否还有勇气去爱。当世界已经苍天沧海，是否还有勇气去爱。谢谢，谢谢韩庚，谢谢我们的舞蹈演员。